我是 Irene。在这个单元，我们将对我们之前所说的 Google Sheet 资料阅读器这个 API 来进行简单的开发哦。那开始开发这支 API 之前，我们必须先确保这个 Google Sheet 它的权限是不是为公开的。要公开的，我们才可以透过我们的 Python 去读取这一支 Google Sheet 资料。那我们进入到我们的 Google Sheet 里面，然后呢，在右上角有一个共用，有看到一个共用吗？把它的一般存取权设置为知道连结的任何人，这时候我们就完成开启它这个权限咯。那我们要读取这一支 Google Sheet， 我们需要它的 Google Sheet 的 ID， 所以我们就把它复制贴上。好 ，Google Sheet ID 通常就是位于网址里面的这个 D 和这个 EDIT 中间这一串就是你的 ID 哦。那我们就来进行开发吧。打开你的编译器，我是用 VS Code， 然后呢，我先建立一个资料夹，它叫 Google Sheet， 在里面建立一个档案，一样，我们叫 app.py。那我们在开始前呢，要先 import 我们等一下会用到的套件。等一下会用到的套件有 JSON， 还有 Flask 里面这个框架里面的一些套件，像是 Flask。为了正确的得到这个传入的资料，所以我们必须要 import 这个 request， 然后还有 response， 这样才可以回复这个 JSON 格式的资料，然后建立 Flask 物件。接下来定义路由。我们指定它的呼叫方法必须为 post。那如果呼叫的话，它就会执行这个 index 方法。那我们先确保我们有得到我们输入进来的资料，所以我们用 request 里面的 get JSON 方法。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得到这些资料，所以我们用 response， 我们把我们所得到的资料放进去 JSON 里面。并且指定回传的格式为 JSON。那状态码为200。好，这时候我们在中端人机中开启。接下来一样执行，把这一串网址复制，到Postman 上面。这时候我们呼叫，它显示405的错误，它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方法并不被允许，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设定了嘛，我们必须为 post， 然后我们要传入一些 JSON 的资料进去，
所以我们要传入 JSON 的资料。我们把刚刚的 ID 丢进来，这样子我们就代表我们有得到资料咯。接着我们可以再加上这串程式码。好，储存。那我们离开，在这一串程式码就可以让你使用 Python 来呼叫你这一档案了。好，那我们已经正式的可以呼叫，也可以得到我们输入的参数了。所以现在我们要加上一点例外处理，加上例外处理的机制。把错误的讯息利用 JSON 的格式来回传。储存。这时候我们再次呼叫是正常的。不过，如果我们没有传东西进去，因为我们在里面读取资料的时候是用 get JSON， 就是看读取 JSON 的格式嘛。那如果我们没有传任何资讯进去的时候，它就会自行的帮你 catch 到这个错误，然后回传你指定的错误讯息的格式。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状态码400 ，status 40嘛，然后错误讯息在这 ，OK， 那我们就可以继续进行下一步。到这里我们就已经可以来截取表格的资料咯。在截取表格资料之前呢，我们会用到的套件要先把 import 进来，我们会用到 pandas 这个套件。他说 no module name pandas 就代表我们要安装，我是用 pipe 安装。好，这时候我们再执行一次就是正常的了。那我们建立一个 class 来读取这个表格。那这个 class 在呼叫的时候啊，我们会传入一个 request body， 就是我们这个
我们的输入参数传入进来。那我们会把连结要设置为什么？首先我们回到 Google Sheet， 我们把它的这个连结复制起来，开一个页面，然后我们把后面删掉，改成绘出这个好，这串复制下来，那你也可以实际呼叫，实际呼叫就会发现它把你这个表下载了下来，对吧？这是我们的员工资料。所以呢，我们就要的是这个连接，然后，因为我们的 ID 是动态的，我想要把它作为动态的，所以我们就把它这个 ID 的地方拿掉，依照我输入的 request body 里面的 ID 为准。好。接着我们来建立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呢，就是利用 Panda 去读取这个，因为我们刚刚得到的资料是 Excel 嘛，所以我们就读取它。这个我们刚刚得到的 Excel。然后把它印出来，看一下我们拿到了什么资料。那我们在组成式中呢，就可以呼叫这个 class， 并把我们的输入参数带进去。呼叫它这个 get result 的方法，再呼叫一次。哎呦，他说 import error， 就是我们没有这个依赖套件，所以我们一样要把它下载。好，再一次执行。呼叫成功嘛？那我们这边还是一样回传我们输入进去的参数，但是我们有把刚刚我们 data 那个 Pandas 得到的 Excel 的资料，来把它 print 出来了。所以这个呢，就看到我们有成功读取到我们这个资料表的资料了。但是我们回传的格式是 JSON， 所以我们现在呢要把这个 data frame 的格式啊转换为 JSON。我们可以用这个 data frame 本来的方法，为了避免中文在转换的时候出错，所以我们加上这个参数。然后呢，设定这个最后的JSON 结果。把它 return， 那我们也把这个 class 回传的结果 return 作为 response 来 return。那再一次呼叫，就可以发现我们已经读取表格成功啦，并且我们的资料都以
依照栏位来进行分类了。那我们 Google Sheet 资料阅读器的 API 就大概完成啦。在下一个单元，我们会补充说明 Pandas 它所提供的各种 JSON 转换的格式哦。下次见。